公子，喝了这杯酒，小女子便是公子的人了。啊，小生无鸾，受朋友相邀前来盈袖楼浅酌，本无异于风月，但没想到姑娘竟然如此雅兴，敢问姑娘芳名？公子当真想知道，那便同我喝了这交杯酒，我就告诉你。 谁说我害羞了？只是这酒不是这么喝的。那公子说，要如何喝？这样，现在姑娘可以告诉我你的名字了吗？ 云裳，云裳，云想衣裳花想容，想必姑娘的名字必是出于此事了。不是，伤中既有催魂鬼，一命所来方是休。小女子名字中的伤，是伤折之伤。哦。 姑娘这名字可真特别，听起来可不像此处姑娘该有的名字啊。姑娘，你当真是盈袖楼的人？哼，说是大小姐啊。